大家好，我是修木头的白师傅，今天来修一张船木茶台开裂。先用电钻在开裂处钻孔，然后用凿子凿出蝴蝶榫母槽。有人问我为什么不用电动螺机，那玩意转速太快，我总感觉好危险。还是我这大锤80，小锤50稳妥。开好槽后，倒入木工胶，将蝴蝶榫安装好。将裂缝凸出来的打磨平整，刮上高强度原子灰，待干透后用240木砂纸打磨平整，清理干净灰尘，喷上一遍底漆。底漆干透后，开始修色。修色用红、黑色粉加上虫胶水混合，用棉布均匀涂抹在修复位置。修色的时候要有耐心，讲究少量多次，这样修出来的颜色才接近。修色完成后再喷一遍底漆。底漆干透后，用400木砂纸整体打磨一遍。吹干净灰尘，再喷一遍面漆。面漆干透后，用钢丝棉抛光一遍，清理干净灰尘，最后涂抹一层防烫面漆。整个修复翻新工作也就完成了。一张原版原漆的茶台就这样诞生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。